白色轿车违规跨越双白线，接着看到红灯他停车，但过没几秒钟，副驾驶座走下一名男子，手持枪械甩一甩还会反光，男子朝着骑士走过去，不断呛声，一边挥舞手上的器械。回到事发现场，就在桃园龙潭中丰路，这里车道宽，车流量大，地上有双白线，还有机车停等区，大家都遵守规定行车，但23号晚间行车纠纷，疑似是轿车要回转碰上重机骑士刹车，车车上的副驾驶质疑重机引擎声过大，认为是挑衅，随即持疑似西瓜刀的武器下车呛声，骑士当天也到警局报案提告，警方已经锁定相关当事人通知到案说明以厘清案情。被指控的轿车驾驶跟乘客还没有到案说明，当天亮的这把超过30公分的器械是不是西瓜刀，警方还要追查。为何随身携带？行车纠纷不止交通问题，一时冲动亮刀已经触犯刑法。三立新闻张玉杰、黄世涵桃园采访报道。